需要隐藏训练，不慎抽火。新兵蛋子本以为自己躲得天衣无缝，不料却被眼尖的长官一眼识破。尽管几人藏得与草丛融为一体，但是长官眼睛似乎安装了透视镜一样，紧接着就将他们一个个给找了出来。恨铁不成钢的长官此时非常的生气，而当他看到一个新兵居然把屁股露着藏在玉米杆里，长官强忍想对着他屁股踹上一脚的冲动，严厉的训斥他：你认为你能射击吗？在隐藏的同时，还要注意保持透气性。随后教官就站在高处看向这些新兵，很快他发现居然少了一个新兵。等他用他的透视眼扫描了周围后，问道：裴海生藏到哪里去了？你踩到我的手了。哎，教官，我太绝你了。你小子藏的还不错。Thank you，